就在刚刚，金木在直播间突发了一场王者圈内从未有过的场景。等会差点去了，他妈手上一堆血，他妈的！要不是这把是巅峰前10晋级赛，老子他妈都不打了。哦，不对，巅峰第5晋级赛，他妈手上全是血，手机上也全是血，人才！游戏进行到一半，由于身体不适出现吐血，在金木第一时间赶往就医后，没想到粉丝弹幕却能在短时间内将整个王者直播间散满了关于金木的话题。救金木，我怎么救金木啊？我操，我飞过去啊！我化身复仇者联盟飞过去救他。我问他了，他说医院了，刚才直播身上全是血，现在在去医院的路上，不用担心，人家还能打字回我。至于为何会发生此事，让我们来回顾事故发生前的一把游戏。这是金木晋级巅峰前5的对局，进入游戏2分钟，金木对线老夫子，为了清线，老夫子只能顶着金木的伤害拿到4级线。在得知打不过金木后，便交出大招捆住金木，然而还在左右为难的老夫子却被金木挣脱束缚后，一刀拿下第1滴血。单了3分半，金木再一次向我们展现了高端局吕布的威慑力，在与老夫子站撸换血后，锁定大招瞄准老夫子，没有任何位移的老夫子再一次被金木吕布单杀。6分钟下路就已经推上2塔，金木传送来到现场，2技能减速对方公孙离后大招，并锁定了公孙离落脚点，在大招刮到的同时交出闪现收割公孙离，打不死我放5万个新兄弟。此时对方老夫子也随之赶来，最终金木极限与老夫子互换，救命！哎，猪八戒兄弟，完了！然而就在此时，一声清脆的咳嗽声让金木流出了鼻血，一心不带，完了，我流鼻血了，我操！可以看见金木一晚上是没有打开摄像头，不敢相信的粉丝让金木立刻打开摄像头。完了，手上全是血，兄弟有点难打。哎，扛住了，能打吗？这波你能打吗？你们先上，你们先上。我操，我活不了多久了，兄弟。可以从金木的话语中不难听出，似乎手上的鲜血已经严重影响到了金木的操作。能救我不？我被冻住了，我靠，大招！很难想象，此时正在剪辑的我看到金木鼻子一股鲜血不断流出，为了过审此段视频就为金木打上马赛克。妈，全是血身上，快点纸先给我拿纸过来，快点！妈，身上全是血，我操！我刚才在哪里都飞。我操，我裤子一堆血，我他妈手机上也是血，我操，我手上也是血，我已经。在简单用纸巾擦拭一遍脸部后，金木开始打开了摄像头，不难看出此时金木嘴角还涂满了鲜血。等会差点去了，他妈手上一堆血，妈的！要不是这把是巅峰前10晋级赛，老子他妈都不打了。哦，不对，巅峰第5晋级赛，妈手上全是血，手机上也全是血，人才！为了不连累4名队友，金木撑到16分钟，在一刀拿下公孙离后，便跟上大闪收下孙膑2连击破。不出意外，很快队友就一波结束了游戏。赛后金木看到了自己的分数，还差一把就能晋级巅峰前3。还差一把，我感觉问题不大。那么代价是什么？金木本想着鼻子已经不再流血，可以挺一挺继续冲，但在粉丝的劝阻下，金木还是放弃游戏前往就医。在此，能希望金木病情早日好转，回归直播给粉丝带来快乐。